出来玩千万不要贪便宜，报低价购物团。我也是服了，怎么盘你都是输。首先我们需要搞清楚状况，商业的基本准则叫赔本的生意没人做，杀人的买卖有人干。这些低价旅游团，大家可能会觉得行程中如果吃住不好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但是有没有问题真的经历了才明白。首先你可能要炖炖白菜豆腐汤，我不夸张，就是豆腐和白菜叶都可以数得过来的那种。其次住宿，就是那种商务宾馆，进了屋子里可能还是那种有淡淡臭味那种。再次景点大部分都是免费，如果想去有意思的地方请再出钱。最后很多游客深恶痛绝的购物，还要忍受导游的冷嘲热讽，这就是低价团，我一点也没有夸张。说到底旅游是一个服务行业，参加旅游团你想要的就是服务，要想玩得舒服舒心还是要选择好一点的团。